哇，拉杆了，兄弟们！哇！于西林大舞台，有空你就来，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云南保山，昨天到了这里，今天一点都不意外，下起了暴雨，广东雨神就是这么牛逼。刚刚经历了一场暴雨，现在还没停，这个钓位马上就要被水淹掉了。昨天跟长空做了一个决定，过2天决定带你们去一趟威海，参加于西林全民垂钓大舞台，把冠军搞回来。冠军是一辆坦克300，我现在这个破现代该换了。听说正式开赛之后，大舞台直播间准备了上万只杆子，一定要来薅，兄弟们！正式开赛之后，晚上7点锁定大舞台直播间，一起为我加油，必须要搞它。雨终于停了，我们就马上上钓位搞一搞。听说这里有30-40斤的大草鱼，要是给我搞一条，那多爽啊，是吧？上钓位搞。三千，你就在这里看家啦，我去钓鱼了。钓草鱼我们就开草鱼饵料，这个是钓鱼王的青草边。这老规矩还是开粗饵，开硬一点，给它自己反省就可以了。杆子还是老演员于西林的驯龙味轻量大物杆，一个9米，一个8米1。我们现在就开整。我把这条鱼拿回去吃，以后明天再钓。我就是要这种菜价。哟，走。Go go go！ 我蒸饭了哇！那个王师傅回来吃的不？可以。今晚2条草鱼吃一下，跟王师傅小酌2杯。接下来就是等长空表演了。
饿了，长虹。马上开饭。哎呀，兄弟们，这就是澜沧江的草原。这个搞鱼片。开饭开饭。3个人，3条狗，1只猫。42度。这个就是下饭了，这个汤。走开。有会飞不？兄弟们，这个鱼是真好吃。最主要是长风下的厨，我不敢说不好吃，是吧？本来就好吃。我们现在就吃饭，吃完饭呢就早点休息，明天再搞。